呀，呀，哇，感觉身体好健壮啊！大家好，我是本部片子的吉祥物。希望大家关注我们屏幕上的二维码，然后我们可以做朋友，否则不然我就会把你来 come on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宝，记得关注我们的片子哦。老戴，哟，曹副主编，嘿呦，很长时间没见你，挺高兴见到你。一回来就让社长叫过去了。社长找您干嘛？社长说呀，把楼上那间大办公室批给我了，说是还有一次外出学习的机会，这打算让你去。当然该我去了，你去过了吗？不是什么意思？把大办公室他批给你了？社长啊，真是体恤下属。有了这间办公室，我就可以全心的投入工作了，也可以为社长分忧了。社长真是辛苦，你说这才几天，他那白头发又多了，这人呐也比前几天老了。不是，社长又没在，你说你拍什么马屁？你这个人你怎么还这样啊？这不是，哎，社长为什么把大办公室批给你啊？没有为什么呀，就批给我了。可能是社长要栽培我。不是，他都让你出去学习了，还不够栽培您？那栽培要讲系统，需要有成套的流程。哇塞，张北大又是第一名啊，好像是高三7班那个吧？数学这个。哇塞，回回第一，真羡慕人家老人怎么长的。第二名是书房，也是7班的，张北大可还差20分呢。我呢，就是张北大的哥们儿，这就是学习好的张北大10秒钟物理大题，圆周率后300位倒背如流啊！不喜欢第一送你好了。别说考第一了，超过倒数第10，我爸就带我去欧洲了。哇塞，学习好还这么有个性。哎，哥们儿，我周日接了个酒吧商演，咱挣点钱好吧？行啊，我没人要钱，我周日接了一个酒吧活动，咱好好排练去演出怎么样？你也周日？你别跟我说你也周日。要我说，你把你那个推了呗，我那个能挣钱。那怎么就不推你那个呢？我那市中心好宣传啊！我那牛逼酒吧去的可都是富二代，我那个经济适用南北通透童叟无欺，我那高端大气时尚前沿约炮首选。那我那妞也不少啊，都是清纯小学妹，要胸有胸，要屁股有屁股，不是75C 就是7兄弟。我那又能宣传又能挣钱又能约炮，一箭3雕。你那都是一脸褶子黄脸婆，那一堆残留的。我儿子就是棒哈，嘿嘿。这个除外。哎妈，我是你种出来的吧？你是花盆里自己长的。老大，你怎么今天看着这么忧心忡忡的？哎，说老曹今儿刚学习回来，社长就把楼上那间大办公室给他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他这是？不是就是间办公室吗？怎么了？心里不平衡了？不是，老曹出去学习这段时间，工作可都是我做的。我跟了社长这么多年，没功劳也有苦劳吧？都是副主编，凭什么他用大办公室？哎呀，人家领导这么安排，肯定有人领导的意思，不就是间办公室吗？哎，回头没准社长把他办公室让给你了呢。可能。跟个小怨妇似的。别写了，别写了，公告栏出大事了，快去看看。我解过无数的难题，唯独这道做不出来。这次换你教我好吗？戴戴主编，哎呦，你可来了！我跟你说个事儿，你
可做好心理准备。什么事儿？说，就是那个，说呀。你自己看去吧。哎，我桌上东西呢？不知道。我电，我这香，椅子呢？报警啊！主编，我觉得这个事儿没那么简单。哦，社长，这是要派我出去学习？你想多了吧？派你出去学习跟桌上东西有什么关系？你看啊，这曹副主编不是刚从外面学习回来吗？这社里都在传，社长要提拔他。你看这是不是社长弄走的？社长是要给我变好工作岗位？有可能。哦，怎么这么突然呢？社长难道对我前一段处理工作不满意？不行，我得问问。哎，主编，别冲动，你得委婉一点。来，跟我做深呼吸。来，去。文豪，你怎么没敲门啊？哎，那你先出去。走了啊。来，坐。社长，最近一段时间呢，我的工作很不到位，总体工作质量和态度不是很好。文豪，咱们都是老同志了，怎么还那么多焦躁的习气呀？我们是文化工作者啊，总得记着我们神圣的岗位吧？是。啊，文豪，咱们一块共事多少年了？18年了。哦，18年，一晃而过呀。咱们俩的感情还是很深的吧？很多事儿啊，我也会顾及到你的面子，不让你很难看，也不在表面说。可是呢，有些时候你也得做出点牺牲吧，总不能让社里人说我人人为亲，你说是吧？是。
你的事儿你们老师可都跟我说了啊。北大，这不像你作风啊。行啊，北大会泡妞了。哎呀，一边玩去。反正我现在说什么你们都不会相信的。北大，你得严肃对待这件事情。你现在这种行为属于早恋，你会成为早恋的牺牲品的。连广电总局都说了，早恋是不许成功的。你还翻什么白眼啊？你得认真对待这件事情。第一，分散精力，影响学业，自毁前程；第二，行为叛逆，还想些不健康的东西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你还不肯承认错误。我又没犯错，为什么要承认错误？你明天别去学校了，在家好好反省反省。也好，反正我也不想去学校。嗨，你这什么态度啊你？早恋果然会让人行为叛逆。哎呀，老天呀！我那个听话上进的张北大去哪儿了呀？你说北大现在怎么成这样了呢？是啊，怎么成这样了呢？18年了，北大一直是我的贴心小棉袄，他现在怎么成这样了？是啊，18年来，我一直是社长的贴心小棉袄，怎么都……哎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听我说话了吗？是啊。你们就气我吧，气死我算了。是啊。江小花，我解过无数的难题，没读这道不会，你教我好。啊，北大，我只要闻到你的气味，我就想。江清华，我告诉你，你别惹我！哎，我说你小子是翅膀硬了，敢跟你哥叫板了啊？哎呀，北大呀，多大点事儿啊？不就是谈个恋爱吗？啊，你哥在你这个年龄，叱咤风云的一代情圣，那字读叱咤。我再告诉你一遍啊，我没早恋。哎，喊什么呀？我知道。你知道？我一看这情书我就明白了，一代情圣的弟弟能写出这么没水准的东西？啊，我也纳闷呢，这么明显的错别字，北大你那么严谨，怎么可能写错啊？哪有错别字？原来你们都知道，那为什么妈不知道呢？张教授是爱子心切，当局者迷，你等他冷静冷静，他就想清楚了。哦，那你知不知道这事儿谁在背后搞你啊？我觉得最大的可能性就是李聪。回第二名，刚北大差230分呢。因为他一直是第2名，被人压制的滋味肯定不好受。刚北大，跟我到办公室来一趟。除了他，我想不到别人了。我觉得这事儿还上升不到法律的高度，还属于你们心理学的范畴。谁高？心理学才是人类研究的终极科学。你高，你高，你最高，你来。根据你说的，我觉得他有可能是得了灰指甲。你别扯。我觉得他有可能是得了反抗性偏执焦虑综合症。明天我去你们学校会会他，帮你把这事摆平了，怎么样？好，我不跟你俩扯了，我得睡一会儿，明天我还得站。哎，对了，姐，你把你屋那个大题，借，不是你借我试试，你又没拉过。谁说我没拉过？我现在就去拉。用理智战胜你这不成熟的情感，把这些书看完啊。哦，还得写观后感啊。你好，请问是李聪同学吗？哦，我是。你是哪位？我是张北大的姐姐。社长牺牲我，是怕社里的人说他任人唯亲。这什么意思？完了，玩完了。社长要提拔老曹当主编，把我干掉，是怕我不服从老曹的工作安排。那怎么办啊？18岁的我，有一颗18岁的心，带着18岁的梦，来到了看日出的地方。
48岁的我，仍然有一颗18岁的心，却要拖着48岁的身体，再也看不到日出，永远的离开了。主编，能把鞋穿上吗？我要去辞职，主动辞职。少子，我分析一下咱们现在乐队的状况。我仔细想了一晚上，咱们乐队现在缺少一点民族的东西。这个东西。就是这样，我觉得我已经做了我该做的。你不用走，社长，这是我的辞职信，感谢你多年以来对我的培养。哎，老大，干嘛去这是？哦，我去了趟社长办公室，啥事儿？辞职，祝你步步高升。哎呦，好突然呐！我把你的办公用品全搬到大办公室去了。本来呀，想给你个惊喜，嘿，这倒好，白费劲。把我的东西搬到大办公室了？是啊，不为什么？我出去学习这段时间呐，我的工作都是你干的。社长虽然把办公室给了我了。我知道，他是怕其他人说闲话。作为下属，我得懂得领导的苦衷不是？所以这大办公室你用，我用你那间，好了。老曹，你是好人，我误会你。哎呀，真是对不起，咱俩找个机会好好喝点小酒，聊一聊，交交心，对吧？咱们。哎，刘老师啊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北大这个事儿，小花来啦。我已经跟老师核对了自己，证明了张北大的清白。但是为了保护小花同学，我就说是外校的一个女生这样做的。虽然我跟张北大是竞争对手，但是我不会以一个不公正的手段来打击对手。我要的是公平竞争。就是这样，我觉得我已经做了我该做的。至于小花同学呢，我也开导过她了，她就是一直很仰慕北大。但是北大总是让人难以捉摸，加上这次模拟考试的压力又大，他这么做呢，一方面是想借这次舆论压力让他和北大促成一对儿，另一方面是想给北大一个小小的教训，以报复他的忽冷忽热。不过事情闹成这个样子，他也很后悔啊，他不好意思跟你说，所以让我代他给你道个歉。道歉有什么用啊？我们北大的清誉都让他给毁了。哎，还有这几年耽误的学习怎么算呀？唉。原来李聪他，我竟然误会他了。我就说嘛，我们儿子绝对不会干出这种事儿的，我相信你哈，没让我失望。哎，对了，那个小花啊，你还是离他远点，别真把自个儿陷进去。哎，那小花长得好看吗？哎，杨哥，哎，你放心，周日妥妥的啊，我们都练好几天了，保证给你来个惊艳全场。啊？不是，咱不都商量好了吗？
不是我们现在是没他们有名气，但我们有实力啊。那个钱咱们可以再商量，我们可以减是吧？喂，杨哥，喂。冲啊！这几天我拉屎的时候好好想想，因为一个酒吧伤害咱们的兄弟情谊确实不太好。哎，其实咱们都是为了乐队的好嘛，对不对？兄弟，你说的太好了，咱们为了乐队。所以说，为了咱们的兄弟情谊，我把我那个酒吧推了，去你那个吧。不是，我觉得兄弟你太见外了，还是去你那个好。哎呀，你那不是地多好啊，去。你那个挣钱挣得多，去你的。你那姑娘都去你的。你那个姑娘都是白富美啊，去你的。哎呀，这废话真多，去你的。去你的吧。去曹副主编发言风格，把社里给他的大办公室呢，让给了戴主编。这种牺牲自我利益，加强社里同事之间团结协作的精神，值得我们大家学习吧？啊！最近呢，社里准备派曹副主编出去进行阶段性的学习啊。老曹不是刚学习回来吗？哎，学习也需要讲系统的嘛，需要有个成套的学习流程，对不对呀？下边呢，我就把咱们社里上个月的工作总结说一下。原来是你们两个呀！可逮住你们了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等一下啊！哎呀，道歉有什么用啊？掐错了。第一，自给钱财，影响学业，分散精力；第二，啥来着？看什么？对，演我很就气我，气死我算了。哎，好，你两个呀？秋华，